泰坦可能是一个辅助位，一直在反打野。对，这个两边之前可能有情报，然后包括 KBG 整个的这个现场信息处理能力还是很快的。中路给到209拿了一个吸血鬼，吸血鬼感觉打左边这个阵容还是，其实你虽然说摇摆了吧，但是感觉好像这个泰坦走一个纯 AP， 然后给到打野位置可能会就节奏会比较慢吧这一局、而且本身中路飞机也很发育的情况下，打野又来一个更发育的永恩，没错，就这局前期 RV 这个阵容只能看对线了，上下路鳄鱼和 EZ 的一个对线强势能不能发挥出来。嗯，因为线上选的都是不是那么强度很高的英雄的话，然后感觉第一步资源团不是太好争，得看对面什么可以规避一下。对，包括说蓝色方现在比较大的优势点还是在于前期对下路的一个针对，对吧，第一波刷下来之后有没有下路进行那种三八二四八二的节奏、也看伤害。上路一大波线金台，这波要被越了就要出事了，来了，急了，给大招开大吗？哇，开不出来。闪现打出来了，那也是赚的呀，这直接发育走血。崩了呀，这波打完上路直接经济差了快1000块了。而且这是个鳄鱼，前期是不能接受这么快死亡的英雄。对线直接被 KG 给上强度了。嗯，感觉刚才说了，他这个阵容。拿峡谷先锋的就是拿资源的情况是建立在线上有优势，那这样资源还得看对面脸色。哎，已经到了相信叶子的环节了吗？哎，一个小导弹，哇，直接先相信极限距离，这就是绝活飞机的压制力嘛。那感觉前面那波 Max gank 很关键，而且人满为大的，要相信自己的走位啊，可以。深海冲击给过来，但这个大招劈歪了，不过伤害够了，酒桶这边也是没闪的。还行啊，妈，已经半血了，虽然没导弹包了，但这波打起来感觉 KPG 很难去接啊。是的，还要硬着头皮来打。酒桶要想让大唐来抢吗？拉扯，先拿资源吧，但人马这个位置有点晚了。先锋已经打掉了，搁浅被逼了闪现，人马带头冲冲锋，先把泰坦击杀掉了，但逃跑的这个位置不太对啊，走不掉了，而且这波鳄鱼声音很大呀，转到人群中间一个红怒转。盖伦大招劈下来，配合队友伤害是劈死了，但三方二也走不掉，最后被带走。那这波团战打下来，感觉阿维也是两个头在身上。他这局节奏很对，下路有点想越，精准弹幕没刮中。血量上，但是四个人来了，这波要动手。哎，而且挺好兄弟也吃了一个大招，完了，三方二说：“你不要过来呀！”怎么这个样子？这波搁浅自己是溜了，把队友给整死了，绝了。就找个垫背的，这下路这直接经济领先，这塔拿完之后3000多了。对，下波兵线直接续过来，二位真没打过这么富裕的仗吧？3200，只有 Max Power 受伤的世界达成了。是的，除了他队友都挺优势的，反一个蓝，人马，而且人马这局发育挺难受的，这把主要没节奏呀，又加一个铁板鞋、现在你三个人打也得打半天，而且飞机有导弹包的呀，时间要结束了直接用了。还好刚才这波没上，召唤一个小蝎子，但是现在这个双 poke 呀，大招、炸回来，炸了一个泰坦，三个人想在塔下集火，有闪现，第一波选择拉开嘛，永恩这个位置拉扯一下，感觉 RV 今天第一场很集中啊。嗯，这大招两个双射手都反应过来了，打得不错，然后从状态和手感上面，哎，还别说，真是第一局豪哥深渊打出自信了。上路塔也带掉，这红色方的外塔全破了。团阿威能不能稳住了，很重要。他们这个优势其实也就是一波团。龙已经登场，蓝色方先把口子站住。中路还在抢线啊，但这个下方两个人已经把龙动起来了，正面先开人马打一套。人马暗影冲击也交了，被金身给规避了。有金身，有沉默，有大招，三个大招来处理一个霸主狂击，已经开出来了。搁浅这个位置，把闪现打出来了。Max Power 没有留人的手段了。有一个倒钩，大招过来，冲天闪再顶一下，伤害不太够，赶紧回去。那这样的话，龙拿到了，二 V 现在两龙在手，还是比较亏吧。这样的话，果断，这有可能是红色方一波机会啊。
人马大招马上也要转好了、啊，打的速度比较快。Max Power 正面扛伤害，有没有人去看这个人马？好像来不及上呀 ，Max 把他挡住了，蓝图王击杀掉纳什男爵。这个时候人马再进场，好像有点送马肉了。人马大的不错呀，但队友是完全跟不上。只有人马一个人带头冲锋，只剩马头，波接一波，一浪接一浪的。主要现在兵线也处理不了，下路叶子带没个两个人过来、保不住。EZ 这现在这伤害，感觉一套基本上快把霞秒了。嗯。Sunflower 现在半血。哎呦，夸夸，自信也玩出来了。加二塔直接被磨掉，甚至直接三进到一米塔下。吸血鬼过来了，想开一下强开，两边都有金身，残血的九桶金身这个位置，好在进行后撤。哇，还是被吸血鬼抽死了。在下路，二级补充打过来，留住了，闪现过来，德玛西亚正义直接带走。有点给机会了，这波自己一个人，右边是分了两个人来处理飞机，后续还要操作吗？吹过来，但一个人伤害有限，能一打二吗？大招过来刮两个人，自己有点扛不住了，闪现抽墙了，有一个二技能盾，再一个风吹，最后打了个一换一，有选择去出一个双生花，三件套。他这个可能也需要中期提速嘛，给到复活甲的这个容错力能更高，站起来一条好汉过来，哎，要死了，被沉默了，也来了一波魂归故里，被沉默住了。那这个四秒钟的龙刷新啊，二位这个龙魂好像拿不了了。我这波是啥情况呀？这关键一战没必要啊，兄弟。就 KG 这个复活甲就是为了这波最关键一个龙魂盘出的嘛，但是没想到不需要了。能不能双龙啊？这下打完之后，先往中路处理线，有点难。感觉左边其他四个人都活着的情况下，这个破伤打的速度有点快啊。但是活了之后，这边能不能传过来？吸血鬼在断后排，麦克斯进场，大起了四个人，伤害谁来给？飞机是在旁边给导弹，但这个大龙已经被击杀掉了。红土方拿到大龙之后，人马这个位置有点危险，大招炸了一下，把人送在了人马的脸上。搁浅先被击杀掉了，阵型稍微有点脱节，人马一丝血，最后直接被三技能被动带走。麦克斯刚才这个被击杀了，这波挺伤的，打了个一换二，而且大龙掉了，那这样的话 KBG 要把前面的劣势全打回来了，可能要上高地了。这波兵线还可以，兵线止住，想再磨一下血量吧。有海闪过来嘬了一口，直接给小鳄鱼嘬回家了。中路直接把高地塔带掉了，而且上路这边永恩是跟盖伦就缠斗在一起了，闪现过来给三技能，二塔也守不住了，经济有点荡然无存了。这局感觉要远古龙分胜负了，而且下路这个小兵没有把走位给扭了，走位扭酒桶大，酒桶是没大招的，那 EZ 的这个精准弹幕也放掉了，还在拉扯，尝试一勾没勾到，永恩叠了一个风上来刮了一套，现在两边都在试探，这个位置其实对于 KBG 来说也不太理想。Max 很勇，把口子争回来了。还在持续的对远古龙做输出呀，点一个爆弹横冲下来，现在上野两个人的位置很尴尬，要被秒了，夸夸一丝血出去要被点火烫死了，夸夸已经没了，这个盖伦再给一个大招斩出了，红松方现在有点接管比赛的意思了，残局，这个远古龙看远古龙是谁的，人马扯下了远古龙，那这样的话可能要撤了，原地掏一个虚弱继续往后打，但远古龙直接把鳄鱼给斩杀了，有石像鬼大堂直接锁住了，飞机找了一个小草丛回家了，盖伦也是再配合远古龙的一个 buff 收掉 EZ， 这要翻了呀，要一波了，只剩下叶子一个人，叶子一个人守不了兵线，而且四个人都有远古龙 buff， 双拳难敌八只手，能操作吗？叶子有兵线想清兵，兄弟都顶在前面硬杀你，四个人配合一个暗影冲击，飞机瞬间融化，那这局我们要恭喜 KBG。哇 ，KBG 在前期经济和线上基本是全线落后的情况之下，不断的利用对面的这个攻势，寻找自己的机会，反败为胜。可恶，还是不行吗？还是不行吗？这局前期对于二位来说已经打得很顺了，但是有几波的操作对他们来说是致命的，以至于让他们葬送了好局。觉得这局太可惜了吧？感觉关键建模中，建模上打盖伦，剑姬上路打盖伦啊，这样的话，剑姬有可能是二人九来拿，剑姬其实剑姬应该去上路吧，这 KG 的招牌剑姬之前看一下，这局二位选出了一套非常扎实的阵容，前排又有开团，又有 AD， 还有保命的能力。
这把我以为会上，其实感觉剑魔中路打吸血鬼也能发育嘛，然后剑姬上路打盖伦，把经典 counter。对我们常规理解，其实就给 KG 拿到剑姬比较舒服嘛。那可能这局二人九主动请命，看一下这局想拿剑姬，想操作一把，比较想听一下赛后采访，这个剑姬选出来什么说法？行，已经到了这个赛后采访那个阶段。待会儿可以期待一下啊，来看一下 BO3 第二局的比赛。这局对于 RV 来说能否就在今天，还是 KBG 继续拿下自己的第五场胜利？反正这两把阵容其实选的都挺好的，这局其实阵容选的也不错，都不错，对吧？我觉得左边这个阵容前期不管是打架呀、做事呀，都挺有说法的，很均衡。右边这个阵容比较看个人能力。尤其像寡妇要去弄下了，兄弟，五级的一个寡妇。三角草位置直接点上，给二技能挂。又是这个位置，没有意识到危险来袭，直接斩了。这波这酒桶勾引的太好了。很像，只能说上路想来。有了。在这儿等你呢。上路拿完河蟹之后，一步到位。但感觉不赚呀，下路 Max 也要死了。之前血量比较残了，看能不能换一个。换一个，但自己应该也感觉还能换一个。换俩，那这。我有 Max。自己的被动还是好使啊，点谁谁定。主要这波血太多了，而且酒桶没蓝，酒桶就一个硬流回来接这个线，但麦克斯还在旁边啊，闪现过来硬流你，被动挡一下，我好挡，他是把排刃刀还给挡了，他挡了一下这个被动的一个禁锢，是的，回头大招起来，大堂没大的交闪现一口直接抽死了。无双挑战这边给上了，回血阵也触发出来了，到底找谁？有盖伦掩护，交闪现，有一个河道线，打闪现 ，KG 想硬流，交闪现倒了，心眼刀一下，招架一下，赵信大招想留人，但正面两个人都很肉，要走了，但 Uray 来了想反打 ，Uray 来想反打 ，KG 顶在前面禁锢住了，还能继续去追，再往前越吗？桑巴尔这位置能三技能直接滑墙，每次就是，他是不开麦啊，他是就不太。其实这个是交流，打个信号是。而且大唐这位想偷，但是被血池躲了。有血池，叶子很稳，闪现过来，甚至想强杀，但旁边是兄弟啊！哇，叶子也急了。这波没血池。草丛看到了，被发现了，打两下吧，但也打不。这个肚皮穿墙没穿过去，大招炸伞。骗了个大。Max Power 正面想逼位置。这波寡妇是没大的，其实现在盖伦打团看寡妇就行了，对吧？只要看到寡妇闪现过去，沉默，转点火，大招就任务完成。要找到关键人啊！但吸血鬼已经被打残了，又想来找叶子。叶子啊，有大招直接给你收掉了。正面没有叶子了，那 KBG 还要打吗？这里应该是先被打了一套，把血池给逼出来了。夸夸在藏，但是眼上藏。上了 Max Power 在绕后。盖伦绕了一大圈，但好像来不及了，已经开始打起来了。有点扛不住了，死之前把自己的一个深海冲击给交出来了。盖伦进场想一挑三，自己虽然很肉，无事发生。冠军从中过。正面 Uray 有走命，还是被流了，被融化，而且塔下一个没赵信交闪现，但最后盖伦大招是收掉安然九。但这条小龙寡妇自己可以单刷，还要来看吗？好像看不了了。Max Power 没有抢龙手段，有点来不及，来不及了。双龙的 KBG， 节奏感又不对了。虽然说阿威玩的也太奇怪了，赵信开始捅龙了。这啥情况？这捅龙太离谱了吧？有视野，这都快被龙喷死了。想找搁浅吗？搁浅很肉啊。但寡妇在绕后，扛了两波伤害。寡妇在绕后，先逼大招，闪现过来，继续一个大招斩了。Uray直接被收掉了，夸夸想找大唐，这个位置自己也不太好走了。这个打野也被击杀掉了。这样的话，这大龙要掉了。大龙啊，左边掉两点。虽然寡妇在下路露头了，但是你打大龙太慢了呀。安然九还在拖，你这没打野你也抢不了啊！你得帮忙刮个大招，正面先把龙拿了，龙拿了，叶子再过来，还在勾，还要再打吗？兄弟们，这打不了了吧？吸血鬼也来了，二番战，酒桶顶在前面，吸血鬼浇血池，二技能再往前顶 ，KG， 借着这波兵线先磨一下中塔血量吧。兄弟们后撤，从三路都在带，上路这个剑姬能够跟吸血鬼叫板，这不会直接被一波了吧？推进节奏，来闪现过来，闪现过来，红起来了，但伤害够不够？有点卡顿了。破空斩能越强，三技能再追上，无畏冲锋漂亮，这波是能够收掉。但是这个高地还是不好守啊。
下路、中路，而且吸血鬼有点回不去啊，被打断了，血池起来还是要死，大招过来位移，利用一个一技能，有是吧？大唐纯个人秀，左边还是有点没握住前期这个经济优势，主要这个中期送的两波太致命了，就从那个野区掉点，哎呦这伤害，就俩技能打闪了，有大招，但这波有机会，盖伦闪现过来跟一套，而且把人炸寡妇脸上了，你再没了，打野也被斩了，但是大面刷新了，还能继续往前追，夸夸大招把人都打走，保一下，就被这个了，救不了了，剑魔大面再续一下，剑魔还在砍。伤害给的很足，二人九，夹了一个倒钩，留了两个人，但左边也加伤害了。哎，对，十六秒大龙，这波打了一个二防二，对蓝方太不利了。这把感觉现在阿威想赢得需要点那种奇迹团，剑魔又绕后了，又绕后了，怎么办？先把人扫走，夸夸有盾比较能扛，往哪儿走啊？也没有 F 四做一个位移，想反打，尤瑞来了，网头 KG， 夸夸血量有点残了，丝血再开一个水枪管，要被处理掉了吗？而且后排剑姬是找到了这边侠的一个位置，尤瑞替死了 Max 这个位置也走不了，那叫中路直接一波了，一个下路双人组，先稳一点，先打个大龙，这也太稳了，大龙完全没毛病，没有龙 buff 确实不太好推，是的。其实可以四兄弟打，然后剑姬直接走上路，把线带过去。那这样的话，大龙 buff 加上龙魂 ，KBG 现在只求一战。鸡带个大龙 buff 加水龙魂，你盖伦怎么守？啊，可以，没有破剑者了，我大龙也能续上。正面，花花又被追了，向死而生，直接来一手反向跑路，啥情况？可以，星月护卫再扫一下，无畏冲锋再上来，杀不死我的都会让我更强大。但是这波这杀死了呀，杀死了呀。下路兵线带过来，三路兵线都起推，双龙会了，直接炸回来一个吸血鬼，这吸血鬼血值起来要直接被斩死，杜瑞开大招，大唐的一个大招位移再斩，想虐拳了吗？这下兵线带过来，让我们恭喜 KBG 在今天 BO3 的比赛当中呢，两局前期都是有劣势的，有不同程度的劣势，但是呢还是凭借自己比较稳定的发育吧，哪怕这局的阵容可能我们觉得不是太常规，但仍然拿下了胜利，恭喜他们。今天也是连续两局翻盘局啊，2-0拿下自己的第五分，现在也是来到一个5-2，再次恭喜。